好，刚刚我们看到我这样子就定义了一个 vector 的物件，向量物件。那我怎么样从这边带一个继承性的东西出来？意思就是说，至少要有两个物件，一个是父物件，一个是子物件。那我决定把加法提上来，放在阵列里面，的阵列而不是向量啊，只有内积才是向量必有的函数哦。那加法照理讲是阵列，而且呢，我要让向量去继承阵列，所以我这边加一个 class 叫做 array。但是最好用这个名称之前要小心一件事，就是它可能会跟系统的 array 被冲到，所以如果不行的话，你就叫 my array 之类的，不要冲到。是这样，不过因为有 namespace 哦，所以影响应该不会很大。那我把这个 A 呢，就放上来，因为阵列就会里面会有一个 array 不能动，所以这个 A 放上来，这边就不用了，因为我要做什么？我要继承。抱歉，我直接让这个 vector 去继承 array。那这里呢？建构函数就放上来，但是呢，这边就要改掉 array 才会变成 array 的建构函数。那这一个 vector 的建构函数呢，里面其实就不用写，因为它就直接呼叫 base， 直接呼叫 base。base 是谁？就是它的父亲。vector 继承 array， 所以它的 base 就是 array。OK， 呼叫 base 的建构函数。OK， 所以把 A 放进去。好，接下来呢，这里这个 vector 呢，我就把它提上来。好，那这样我们就变成有两个物件，一个叫做 array， 一个叫做 vector。那我们就来试试看是不是都可以用。那照理讲，我这个程式这样改过之后，应该还是可以用的。先试一下。好，有错哦。他说保护层级导致它无法存取，为什么呢？你看这一个资料呢，它没有宣告 public， 没有宣告 public， 导致它的下一层没有办法存取它，所以在这里我要宣告 public。 为什么我常常在这里写 public 的原因，就是因为要让别人也可以存取它，如果我不写 public， 别人就不能存取它，只有他自己可以。那这样 OK 就建置成功了。你再执行一下，你发现 OK， 不对，就是我们没有直接，我们没有输出了，所以我必须要看这里来，看一下 SYZ 的内容 ，S 有没有 S 的 base？ 为什么 S 它有个 base？ 因为 S 是个 vector 向量，向量的 base 有一个 A， 1 2 3 ，OK， 所以多了一层，Y 的 base。有一个 A 四五六 ，Z 的 base 有一个 A 579。好，那这里呢，你就变成说我也可以宣告不是向量的东西，比如说我一个叫做 A 的东西，你有 array， 然后呢，等一下，那我必须要放在下面这里 ，OK。它可不可以用呢？还是可以用。我如果宣告另外一个 B， 那这 YA， 那它可不可以用？还是可以。我宣告C。
CWSAADDB 这样可不可以？来，对，我把它解释一下。OK， 他说没有办法 array ADD。哦，这里有个问题，我这边宣告成 vacant 是不太好，你可以宣告成 array。这样子，先试一下。好，那这里 array 不能隐含转换，先把这个拿掉，这个之后还要有多行机制再说。好，这样就 OK。那你执行到这里，你会看到 A 是什么 ，S 是什么 ，Y 是什么 ，B 是什么 ，OK。大致上都会是刚刚的类似的内容，那我把这个也贴上去，让各位参考一下。这样开始已经进入继承性。好，同样写在这一题的后面。好 ，OK， 那我们今天就上到这边，下课。